缅甸在军人政府的统治下封闭了半个世纪，因为经济严重落后，许多孩子都成为贫困家庭的主要经济支柱。他放弃学业，以瘦小的身躯扛起了养家糊口的重担。每一个篮子大概有10公斤那么重，我很怕。OK， keep walking， keep walking。他离乡背井到城市打工，小小年纪就要饱受人间冷暖。缅甸是一个拥有丰富天然资源的文明古国。19世纪期间，英国先后发动了3次清缅战争，占领了这片沃土。直到1948年，缅甸才脱离英国殖民统治，宣布独立。到了1960年代，缅甸国内发生政变，军人夺取政权，废除了民选制度。这个国度从此进入了军人独裁统治的黑暗封闭时代。21世纪初，缅甸的经济陷入倒退的状况，人民因生活困苦而怨声四起。2007年，包括学生和僧侣在内的异议分子在仰光发动了大规模的反政府示威。军政府出动警力镇压群众，据当地官方媒体报道，有9人在镇压行动中死亡。2010年，缅甸依据新宪法举行了一次多党制全国大选来成立新政府，并在隔年选出登盛为缅甸第1任总统。登盛上任后，实行全面经济改革，放宽投资政策，以引进外来投资。仰光是缅甸最大的城市，也曾经是缅甸的首都。它位于伊洛瓦底江三角洲仰光河河畔。跟其他东南亚的大城市比较，仰光相对的没有那么繁华拥挤。由于封闭了半个世纪，它的设施陈旧，工业发展缓慢。当地政府目前正积极地加强基础设施的建设，希望能迎头赶上。碎石、卵石都是重要的建筑材料，它们可以用来制造混凝土、建路等。随着国内外投资的增加，缅甸各地大兴土木，需要用到更多的建筑原材料，这也造就了不少相关行业，其中也包括搬运石子的散工。卵石是自然形成的岩石颗粒。高山上的岩石因震动或风化崩落下来，在河里经流水的搬运和沙石间的反复翻滚摩擦，形成了卵石。缅甸3面环山，中部平原地区有几条主要河流贯穿，所以有丰富的卵石资源。随着建筑业的崛起，
采集和搬运卵石的行业也应运而生。在这里，搬运工作完全靠人工。船只会把采集好的卵石运到卵石供应商的私人码头，再由扛石工人将石子扛上岸。在我身后是著名的仰光河，每天呢都有很多船只到这里来运送货物。那么今天我来到了这个码头，是要找扛石子的小童工。Hello, hi. My name is Diana. Can I talk to you? What is your name? William, Okay, how old are you? 17 How many years have you been carrying the rocks? 年。 It looks like it's very difficult to work. Can you teach me? I want to try. 没办法。 Okay, good. Let's go. 杜拉的父母都是扛石工人，他9岁就跟在父母身边帮忙扛石子。2年前辍学后，正式加入扛石的行业，成为全职的扛石工人。他每天工作8到9个小时，一天可扛多达500篮的石子。每扛1篮石子可赚取35缅元，相当于新币4分钱。为了要挣更多的钱，Dora 会加快步伐，来回多扛几趟。有时一不留神就会发生意外。ခါလေးတော့ရှိရကုန်းပေါ်ချော်ကြတာပါခြေလောက်တွေတော့ထိတာပါ 天哪，我的工作都还没有开始，我都吓坏了。那块木板它是摇摇晃晃的，在木板下面呢，虽然不是河，可是就是一条水泥坑。我担心的是，我自己一个人过，石子都还没有扛，我就已经开始站不稳了。那扛的石子怎么办呢？而且后面有很多人龙哦，有很多人要过的，所以我怕我堵住了，他们给我很大压力，怎么办呢？ 可是要了解扛石工人的辛劳，就得亲身体验。我只好硬着头皮向 Dora 请教。Yes, little. I try. 这篮子呢，都还没有满呢，只是半满而已。我试一试，肯定是超过5公斤，可没有10公斤那么重。我看我还是拿一条毛巾保护一下我的肩膀。 我很怕。OK， go。OK， 我一定可以做得到的。Keep walking， keep walking。起初我是很害怕的，就担心会摔进去嘛，因为桥上呢没有扶手，也没有安全栏杆。如果摔下去的话呢，就算不受伤，也会弄得浑身是泥巴。可是当我看到Dora和其他小朋友呢都行走自如的时候，我也就豁出去了。我好不容易克服了心中的恐惧，顺利地过了木板桥，把篮子扛上岸，将石子倒出来。 OK，Thank you。OK，There we go。这也为我赚来了我今天的第1支竹签。我赚到了我的第1根木条，可是我的代价就是鲜血。原来1支竹签代表扛了1篮石子，工头会以竹签的数量来计算工资。接着，胆子渐渐大的我决定挑战2个半满的篮子。 我不知道我是不是过于乐观，可是我想尝试一下。他们的生活就是这样，他们的篮子是装得满满的。Dora 用铁钩将2个篮子勾在一起，
方便我把它们平衡在肩膀上。这就是扛石工人如何同时扛2个篮子的诀窍了。Just like this. 我要继续挑战自己。现在呢，我的篮子的重量要和它一样。OK。现在呢，每一个篮子大概有10公斤那么重。OK。完了。当这2篮重达20公斤的石子重重地压在我的肩膀上时，我差点喘不过气。原本想快快把它们扛上岸，可是来到木板桥时，我又不得不放慢脚步，打起12分精神过桥。整个过程可真是一种煎熬。幸亏今天的天气相当阴凉。如果是大热天的话，我可以想象孩子们干这种劳力活是多么艰苦的一件事呀。大家都别买吃老的呢，不空的呢，人家也来看了。今天要我谈了去了。Do you like this job? 他说没楼看到楼了。If you weren't doing this job, what would you like to do instead? 他说没自己。For all the work that you do, Tura, how much money do you make? 当我懂的时候，当就了这些，后来没得变比较。其实，多数的扛石工人都是散工，他们带着家人一起劳作。哪个码头需要搬运工人，他们就到那里报到。而每个家庭成员都有各自负责的岗位。就拿 Dura 一家人来说，他的母亲负责填满篮子和照顾年幼的小弟弟，他和父亲以及2弟则负责扛石子。Dura 的2弟Wei今年才9岁，念完1年级后就辍学，1年前开始扛石子。由于个子小，每趟只能扛1篮石子。Do you want your brothers to do the same thing as you? 老是，可累得别慢了。过后，我趁午休时间和 Dura 的父母会面。Nice to meet you. Okay, Daddy, when did you start working here as a rock carrier? Aku jauh di sana pernah sih ya udah. Trong này là gì? Where you? 本来想好好的和他们聊一下，却被工地的保安人员请下船，我们只好终止拍摄。之前我们曾经找过好几家运输公司，可是都没有获得批准到场内拍摄。今天呢，终于获得允许到仰光河畔的一个码头，还算是幸运的了。可是怎么知道拍摄到一半呢，保安人员突然出现制止我们，就连摄影机的记忆卡都差一点被充公了，真的是险象环生。回顾今天所体验的一切，我为 Dura 感到悲哀。扛石子不是他的选择，他也不喜欢这份出卖劳力的工作。可是，也许因为长期跟着父母在码头干活，他的视野受到了限制。
就算有别的出路，他也不知道如何做选择。他那木愣平静的脸，似乎在告诉我，他已经对生活妥协了。回想起 Dura 的小弟弟一样画葫芦的在扛篮子的时候，我心里不禁一阵心酸，似乎看到了他5年后也在扛石子的模样。难道这家子这辈子就离不开扛石的命运吗？我来到缅甸最大的城市仰光的一个私人码头，认识了童工 Dura 和他的家人，也从中体验了扛石工人的辛苦。今天我将去拜访 Dura 和他的家人，他们就住在距离仰光市区大概1个钟头的村庄里。那么今天刚刚好是缅甸的独立日，也是相等于新加坡的国庆日，所以呢，很庆幸的 Dura 和他的全家今天可以休假。Dura 担心我会走失，特地在路口迎接我。That one is your house, the green one. Hello, Ming Lava. Hello. Dura 的父母在仰光市东南部丁英镇的一个村庄里租了半间干板屋。Thank you. 屋子里除了2个橱柜和1台电视，就没什么家具了。屋后的厨房还是后来搭建的，里面只有一个用炭或柴生火的小炉子。Dura 的母亲之前是个家庭主妇，婚前从没有工作过。为了帮补家用，她不得不和丈夫一起出外工作。而 Dura 的父亲之前在乡下则是个雇农，由于雇农的工资低，他6年前毅然离开家乡，搬到仰光，转行当起扛石工人。The 3 boys, they are all not going to school now. Are you worried then that they are going to grow up without an education and they may not be able to find a better job? Do you think the boys are happy carrying rocks as a job? What about your little one? I'm sure you love him very much. When he grows up, what do you wish for him? Dura 兄弟俩每天放工回家都已经精疲力尽，冲凉后就立刻睡觉，没什么消遣。只有在休假的时候，他们才能好好的松懈一下。Dura 始终比较喜欢过去上学的日子。尽管如此，Dura 认为上学的日子回不去了。弟弟威的想法就天真多了。Thank you. Oh, that's for washing the hands. Wow. And what is this? Oh, okay. Thank you very much.
他们家里呢本来就没什么东西吃了，还请我在这里做客，和他们一起享用，所以我非常感动。然后我也观察到呢，在中间的那碗鱼哦，他们整家人都没有动。我在猜想，不知道是不是因为他们要留给我给客人吃。我问一问，妈咪 ，please eat the fish。拿沙吧。 Thank you。是不是让我猜到了？我最好先开始吃，要不然他们是不会碰那碗鱼的。Thank you, thank you。Oops， 哦，鱼头。好像是我们新加坡吃的巴当。有点酸酸，有点辣辣的，蛮好吃的。 他们的房子大概和我们政府组屋的厨房一样大小，每一个月的租金是48元新币。为了房租和伙食费，几乎全家都得卖命背石子。妈妈却跟我说，他们的生活已经比乡下的生活来得好多了。可想而知，缅甸乡下的生活是多么的糟糕。妈妈也说，他们是不会回返乡下的，因为这里的生活再辛苦，至少他们可以3餐温饱。他们的孩子为3餐辛劳，我们的孩子为理想奋斗，这就是所谓的同人不同命。1, 2, 3, smile。 早在1951年，缅甸政府就立法禁止13岁以下的儿童在商店和工厂工作，也限制13到15岁的孩子一天不能工作超过4个小时。但是这些法令基本上形同虚设，许多乡下的贫苦孩子都放弃学业，到城市打全职工。 根据缅甸2014年的人口调查，有500万名年龄介于5到18岁的孩子失学，而2/3以上的孩子小学没毕业就辍学，然后加入劳动队伍。另外，也只有大约40%的合格学生报读中学课程。 ဘာကြောင့်မပြောလား ပြောတယ် ဘာကြောင့်လဲ ဟိုလည်းစာတွေလည်းတင်ရတယ်ပြီးလည်းပြောပါပဲကစားစင်တန်လည်းကစားရတယ်တကယ်ချင်းနေလည်းတွေ့ရတယ်ပြီးတော့တမျိုးကိုလည်းစာတန်းအောင်လည်းတင်ပြီးလို့ပြောပါတယ် ဒါအပြင်းနေပါလေကောင်းပါဘောနော်ပိတ်ရက်တွေပါလေကြာအပြင်းနေပါလေကောင်းဒါလို့အခုဒါတငယ်ချင်းတို့အပြင်မှာလုံးလုံးနေတယ်တွေ့ဘူးလား တွေ့ဘူး လက်မားတွေတွေ့ဘူးလား အဲဟိုပဲဘူတာယုံမှာတို့ဟိုပဲမီးသွေးဆိုင်တွေမှာထမ်းတာတို့ပါတွေ့ဘူး ဒီမှာတွေ့ရတာကားပေါ်မှာတွေ့ရပါတော့ဟုတ် ဘာတွေလုံးနေကြလဲ ဟိုကုန်းရတွေပါရောင်းတာပေါ့သတင်းစာတွေပါရောင်းမုတ်ဆိုင်တွေမှာတို့အဲ့မှာလက်ပိတ်ဆိုင်တွေမှာတို့တွေ့ ဟွာဒါနောက်တစ်ခုကအဲ့ကလေးတွေရောဘာကြောင့်အလုပ်လုပ်ရတယ်လို့ထင်လဲ သူတို့မိဘမှာပတ်စံနေမရှိဘူးအော်သူတို့ဟိုလည်းကြီးလာရင်တော့သူတို့ဟိုပရဟိတအနေနဲ့ပြင်လာပါတင်ပေးချင်တာပဲလုပ်ပေးစေချင်ပါ在过去50年的军政府统治下，执政者都以鸵鸟心态对待童工课题，甚至美其名为“打工的孩子”。2015年11月8号，由翁山书之所领导的全国民主联盟在全国大选中取得执政权，结束了军政府长达54年的统治。由于孩子是国家未来的主人翁，新政府立志要解决童工问题。除了要发展经济、减低贫困之外，让失学的孩子重新拿起课本，成为当务之急。
目前，当地一个非政府组织 MyMe 正积极地为打工孩子和青年开办兼职课程，让他们工作之余也有机会受教育。Hello. How are you? Welcome. So this is your famous bus. This is our bus. This is one of the MyMe buses. 为了要了解 MyMe 是如何帮助失学人士，我特地拜访了 MyMe 的负责人 Tim， 并参观了他们别具一格的移动教室。These are like sliding doors for the homes. So we put those, then we put some installations, lights. We have solar panel on the top, and then we also put these things, and then whiteboard. So try our best to make it look like a classroom. The MyMe project stands for Myanmar Mobile Education Project. The idea is providing functional literacy and vocational skills to child laborers, kids, young people who cannot go to school because they have to work very long hours. MyMe 成立于2014年，目前有5台改装巴士。通过这些巴士 ，MyMe 把教室带到了青少年的工作场所，以方便他们上课。为了不影响学生的日常工作，组织也会和雇主配合，让学生在休息或下班时间上课，每堂课为时2个小时。They will learn how to use basic computer and internet, speak English language skill, and also we also provide life skills like critical thinking, problem solving skills. 我在缅甸仰光见识到当地的非政府组织 MyMe 如何通过创意把教室带到青少年的工作场所，让他们工作之余也有机会上课。走在仰光的大街小巷，到处都可见到茶室的踪迹。茶室已经成为缅甸文化的一部分，正如我们的咖啡店。 茶室是缅甸信息的集散地。坐在户外，点一杯茶，叫个小点心，无论是话家常、谈生意或论政治，当地人一坐往往可耗上好几个小时。据非官方统计，整个缅甸有大约25000家茶室，而这些茶室聘用了大批的孩子和青少年。 当中许多都是离乡背井的乡下小孩，他们一星期工作7天，吃喝拉撒睡都在茶室里，所赚到的微薄工资都汇回乡下老家，奉养父母。为了帮助这些年纪轻轻就得离家干活的弱势孩童 ，MyMe 和茶室老板接洽。 希望得到他们的允许，在茶室的非营业时间为他们的少年员工免费上课。目前，他们已获准在53家茶室里开班授课。ကလေးအများစုကအခြေခံ primary level တော့မရဘူးပေါ့နော်ကျွန်တော်တို့ဒီမှာရေရှည်မှာကြတော့နောက်တစ်ချိန် ယောက်ျားလေးတွေဆိုပူဆိုးတာပေါ့အိမ်တော်ဦးစီးဖြစ်မဲ့ကောင်တွေလေအဲ့တော့စာတော်မရေးတတ်မဖတ်တတ်ဘူးဆိုလို့ရှိရင်တေးစားရှင်စားကာကြီးခါကိုတော့မရေးတတ်ဘူးဆိုအဆင်မပြေနိုင်အောင်လေအဲ့ဒါကြောင့်ကျွန်တော်ကစာတင်စေချင်တာပေါ့စာတတ်စေချင်တာပေါ့ MyMe3个月前才开始在这家位于金融区的茶室开班教课，老师依据学生们各自的程度，将他们分为初级和高级班，每星期上课3次。 ကျွန်တော်နာမည်ဆောက်ခုလိုပါ။နောက်များလာတာဒီဆိုင်မှာအလုပ်လုပ်တာ။ကျွန်တော်တရားစလေးနေပါ။
ဒီဆက်မလာတော့ဝိဒါလာလို့ကြော်ကြကောင်းဆိုတာပြီးတော့တကယ်ကြီးလည်းစာတန်းအောင်လို့ကျွန်တော်လည်းဝင်တည်ပြောလို့ကျွန်တော်နာမည်ပြရှာပါကျွန်တော်ဒီမှာစင်ကနေရှာကြီးဒီဆက်မှာတော့ပြန်တော့နည်းနည်းပြောတယ်当问及半工半读会不会很疲累时，两人都异口同声地说：“ကျွန်တော်မပြေပါပါပြေမှလည်းမခံစားဘူး。”其实，有机会重拾课本的童工目前还是少数。在仰光这几天，我的确看到不少孩子在规模较小的茶室打杂。于是决定去了解一下茶室童工的生活。这一天，我走访了好几家邻里茶室，要求拍摄他们的小员工，可是都被老板拒绝了。直到接近黄昏时分，才找到一家允许我们拍摄的茶室。这家茶室开业了3年，聘请了10多名孩子和青少年工作。每天凌晨3点半开始营业，直到晚上11点半才关店休息。Thank you. Sit down. Okay. So, how long have you been working here? 1年多。茶室小妹称称来自距离仰光4、5个小时车程的南部村庄。她1年前在姐姐的介绍下来到这家茶室工作。她的工作范围包括招呼客人、捧茶水、打扫卫生、洗碗碟等杂物活。她每天得工作12个小时，没得休假，每个月却只能赚到区新币60元。称称的父母都是雇农，因为养不起孩子，只好让他们来城市讨生活。由于茶室老板有提供食宿，所以称称平时不花钱，每个月所赚取的微薄工资全数都给父母领走。Can you show me your hands? Oh, honey, look at that. Is it painful?我好不容易得到一家茶室老板的允许，访问了他店里的童工称称，了解他为什么会到茶室打工。今天是一个风和日丽的早上，我将和称称一起工作，体验他的生活。没想到到了茶室之后，我竟发现称称躲在柜台后哭泣。于是我把他带了出来，尽量逗他开心。
协调员告诉我，他是因为参与我们的拍摄，受到了其他童工的嘲笑，所以心里很难受。So what she's wearing is the correct thing. 不久，他的心情慢慢的平复了下来。Let's go wash some dishes. Let's go. 在这里，洗杯子只需要一个大水盆，把残余倒入小黑桶后，再将杯子浸在水盆里，再一个个用海绵擦拭。最后再将洗干净的杯子、碟子送到茶水柜台备用。由于是喝早茶的繁忙时间，脏杯子源源不断，怎么洗也洗不完。洗不完的，你可以想象他的小手为什么会被洗坏了。洗杯处没有水龙头和排水系统。脏水需要靠人工扛到茶室后面，倒进沟渠里。之后再一勺一勺的从大水桶里舀出清水，装满洗碗盆。整个作业方式费时费力，也不卫生。捡垃圾这边很肮脏 ，clean 啊！原来是不可以用手的。哎呀 ，Why you never tell me？ 打扫也是茶室童工的工作范围之一，可是我留意到其他童工似乎很少主动打扫或洗杯子，是因为我们的拍摄让他们不自在？还是这些工作一直以来都是琛琛负责的呢？ I'm going to collect the empty bowl. Excuse me, finished? I can take. OK。原来在这些传统茶室里，顾客是用完餐后才付钱的。 服务员会根据桌上的杯子、碗碟的数量来收钱，所以顾客没有离开前是不能收餐具的。接下来，我决定尝试招呼客人，为他们点餐。Hi, can I get you something? Tea. Tea? Okay. So 2 teas. 2 tea. Coffee and coffee. Coffee? 1 tea, 1 coffee. Okay, great. Thank you. 其实这不是我第一次在餐饮业工作，在14岁那一年呢，我就在学校放假的时候，到咖啡店帮我的姑姑卖酿豆腐。那个时候呢，每一天的工作时间呢，大约是12个小时，所以对于童工们的辛劳呢，其实我是有所体会的。Alrighty, so coffee? Yes, thank you. 可是最大的区别是，那个时候我打工是为了赚取学费，为我自己的将来而努力。那么我的家里人也不用等我赚钱开饭吃，放工以后呢，我可以回到一个温暖的家。这些对琛琛来说都是难以想象的奢侈。劳碌了一天过后呢，他没有家可回，那么他的薪金呢，只足以换取他和家人的3餐温饱。 不可以为他带来一个更好的未来。中午时分，我原本要和琛琛一起回宿舍看看他居住的环境，可是却发生了一件突如其来的事件。I'm sorry. I have to go. 干嘛来上啊？不是超好笑。哦，这就是他住的地方。他现在。
OK， sure， 对，他现在情绪很差，因为我们拍摄的关系呢，他的同事以及他的老板呢，对他有一点点不满，所以我觉得我们应该给他一点空间。Hey, thank you very much. I know you're upset, okay? But I just want to thank you, for showing me your job, okay? Can I give you a hug? 拍到人啊！Yeah. 是在职场上呢，同事之间难免偶尔会有纠纷，所以当我看到另外一名同工因为对我们感到不耐烦而发泄在琛琛身上的时候呢，我真的感到很内疚，因为是我们连累了他。在没有双亲照料的情况下，琛琛必须学会保护自己，独自承受任何欺凌。我在想，这会不会使他更加的独立，更加的坚强呢？隔天，当摄制组再度回到茶室时，琛琛已经不见踪影。据说他已经离开了，没有人愿意透露发生了什么事，只是轻描淡写地说他回家去了。我很担心他，我真心希望他不是因为接受拍摄而受到委屈，以致丢了工作。这天，扛石童工 Dura 的父亲通知摄制组说，后天他们全家将出远门到另一个码头开工，并会在那里待上好几天。在他们启程之前，我打算带 Dura 和他的弟弟 Wei 出外游玩。隔天，我一早先到商店买礼物。我问 Dura 他平时不工作的时候有些什么消遣，他想了很久，然后说踢足球。其实缅甸人呢是很热爱足球的，所以今天我要选几份和足球有关的礼物送给他。由于我事先向父亲打听过，知道他们兄弟俩从来没到过游乐园。于是我决定带他们到仰光市区的一个游乐园尽情玩乐。Dura, what do you want to do next? You okay? You have fun with that? Maybe. 我觉得 Dura 跟他的弟弟威是属于比较害羞、不善于表达的孩子。不过今天在游乐园里，我看得出他们两个呢是相当享受的，尤其是弟弟。One, two, three! Dura, which was your favorite ride? What about you? Wei, which one was your favorite ride? And so, boys, before we go, I have something special for you. Dura, this is for you. Open it, open it. Wait, this is for you. Open it, come. Oh, nice. What about you? What about you? Can you show me what this looks like? Awesome. Woohoo! I hope you like your present. Thank you very much for sharing your story with me, okay? 第二天清早，Dura一家启程前往外省的一个码头，开启他们的另一个航石旅程。这次的行程充满变数，缅甸社会仍然相当保守，缅甸人也十分的内向，所以他们对我们这些外地人始终保持一定的戒心，所以整个拍摄过程困难重重。在这里，童工现象十分普遍，人们都已经习以为常。不过，由于新政府已经宣布他们将正视童工问题，许多雇主为了保护自己，都不愿意接受采访和拍摄。
总的来说，贫穷是缅甸有这么多童工的主要原因。为了生计，童工们不得不放弃上学去打工。有些孩子像昌长，还必须离家在外住宿，整个星期毫无休假地换取微薄的收入。他们的童年和未来就这样的在打工中虚度了。